奇闻不知何处寻，密探方知在此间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视频。近日，广东肇庆出现了大片的竹子突然开花又结果的奇观。不知道的人呢，可能对这个现象无感，但是民间却有不同的说法。虽然文人骚客喜欢用竹子来形容高风亮节之人，但是竹子开花却极少见，也非吉兆。而且竹子一旦开花呀，就是它生命终结的时候。民间有竹子开花马上搬家的说法，传统地方志里也有竹生花其年必大旱，竹有花非年积即兵乱的说法。竹子一生只开一次花，开花之后呢，会结如米粒一般的竹实，然后呢就会大面积的死亡。当然，科学家会说这是自然现象，因为竹子每60年就开一次花。山海经也记载这一说法。但是如果竹子并非自然的衰亡，而是突然出现开花结果的现象，那就不正常了。而且如果是大面积的出现竹子开花，甚至跨县跨省，那就极不寻常了。宋史时，浙江一带就发生了一次竹子开花，涵盖的范围包括了今天的浙江、江西、湖北、安徽4省。那年就是历史上有名的饥荒之年，百姓采摘竹米来充饥。不过这种现象如果有过之前的先例，那么广东这次的竹子开花会不会又有什么灾难发生？上个世纪80、90年代的时候，在中国的农村地区，有一些人走街串巷，身上背着菜刀、铁锅或是剪刀等物品进行交易。他们收款的方式非常的特别，只赊不卖。他们就是人们常说的赊刀人。舌头人有一个说法，赊一把刀立一个称，意思就是每赊出去一把刀，他们当时并不收钱，而是会留下一个谶语。谶语呢，就是预言，当预言实现的时候，他们再来收钱。根据光绪年间的申报记载，在咸丰年间，曾经有一个赊刀人，肩挑扁担来到浙江奉化，嘴里吆喝着菜刀，但是有人提出要买的时候呢，他又慢悠悠地说，菜刀不要钱，可以直接拿走，但是如果等米价从每升80文降到每升18文的时候，他来收菜刀钱。当时人们都没有把他的话放在心上，还嘲笑他做亏本买卖，因为谁也不会相信米价会降到18文。但是没有想到多年以后，光绪登基实施改革，米价真的下调到18文。当时许多人对那位赊刀人的话嗤之以鼻，认为那不过是欺骗大众的把戏，就连申报都说是妖言惑众。抗战时期，民间流传着这样一个故事，赊刀人曾经在东北被驻扎的日军追捕过，原因是因为当时赊刀人曾经预言日本军将会被赶出中国，如果实现了，他就回来收刀钱。这在当时引起了群众的热烈反响，日本人于是就开始大力的搜捕赊刀人。赊刀人被捕的时候，还记挂着他自己放出的预言，说在自己走后，如果预言成真，到那时候会有人过来帮他收刀钱，大家可以放心的把钱交给他。1945年8月10号，日本无条件的投降了。台湾也流传着赊刀人的故事。1977年，在高雄有一位美国记者找到了一个赊刀人，想问他买把刀，收刀人把刀给了美国记者，然后说等到邓小平和你们总统见面以后，我再来收钱。这话让美国记者目瞪口呆，因为当时才1977年，邓小平是绝对不可能去美国的呀。没有想到1979年，邓小平真的就和美国总统卡特会面了。当那位美国记者在电视上看到这一幕的时候，惊讶得目瞪口呆。更令这位记者难以置信的是，当他再一次来到高雄的时候，竟然又碰到了这个赊刀人，并且当场还收了他的刀钱。听起来是不是很神奇？没有人知道赊刀人从哪里来，也没有人知道他们到哪里去。据说呀，他们是从久远的春秋时代就存在了，
有人说他们源自鬼谷子的门下，研习占卜之术，以赊刀作为借口向百姓预言天下大事。还有一种说法，刀者道也，刀和道谐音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些赊刀人其实是修道人，他们精通卜卦，能够预知天下大事。为了不泄露天机，又能提醒世人，他们以赊刀人的名义游走民间，用谶语的方式来警示人们。在他们销声匿迹几十年后，最近几年摔刀人再现江湖，最近各地都出现了赊刀人的身影。这2天，有一位湖南网友说，他父亲在路上遇到了一位赊刀人，跟他讲2022年8月下大雪，再来收钱，不下雪不收钱。8月应该是夏季最热的时候，看来明年还会有天气反常的现象。近年来气候反常时常发生，过去说6月雪窦娥冤，现在夏天下雪是常常见到，可能现在冤情是越来越多了。连乐山大佛都看不下去了。我在之前的一期神佛落泪的节目中谈到过乐山大佛。位于中国四川的乐山大佛建于唐朝，高71.2米，是世界上最高的石佛像。乐山位于岷江、清渡江、大渡河3江汇流之处，古代传说这个地方有妖孽，常常兴风作浪，使得经过的大小船只常常翻船。于是当地有名的凌云大师于心不忍，于是下定决心修建神佛，镇住这水下作怪的妖孽。最后历经90年的艰苦磨难，终于在依山临江峭壁上雕造成巍峨的乐山大佛坐像。大佛头顶和凌云四起，足踏大江，双手抚膝，佛体上巧妙的水沟和洞穴组成了科学的排水、隔湿和通风系统，令大佛1000年来都不被风化。乐山大佛以其神力保佑着四方的百姓，但是最近几十年来却几次闭眼流泪显灵，警醒众生。第一次是在1959年到1961年3年大饥荒的时候，四川饿死了将近1000万人，人死之后就被拿草席一卷扔进江中。大佛坐落在3江汇口的回水处，每天都有成群的尸体顺江而下，大佛便在一夜之间突然闭眼。当年大佛闭上眼睛的照片至今还在乐山陈列馆保存着，乐山人都说大佛不忍看到残景才闭眼的。之后因佛像闭眼是不祥之兆，于是人们又安排石匠把大佛的眼睛重新凿开。乐山大佛第3次流泪是在1976年的7月，唐山发生7.8级大地震，整个唐山市被夷为平地，几十万人死亡。人们发现乐山大佛面显怒色，再次闭眼流泪。乐山大佛最近的一次流泪是在1994年的6月7号，很多在游船上的人看到大佛眼泪大串大串的往下落，脸上、肌肉、下巴以及全身都在剧烈的抖动。不久，一艘游船靠岸，人们又看到乐山大佛笑了，笑得好开心，脸上还挂着刚刚流下的泪水。当时有一位高人和一群子弟乘船登岸参观，恰好看到这一奇景。弟子中有人问，乐山大佛为什么流泪？高人回答说，大佛在向他倾诉诉说，现在世人不知道，敬佛在为世人担忧呢。至于乐山大佛为何看见那位高人登岸后就转哭为笑了呢？有人认为是因为乐山大佛看到了众生能够得救的希望。2002年5月7号，成都日报报道，乐山大佛再现千年难遇的神秘光环佛光。报道说，在前一天上午9点43分，乌云还未退去的乐山大佛上空突然出现日晕现象，刚刚升起的太阳四周闪现出一个直径大约300米、内红外紫的五彩光环，色彩时明时暗，光环围绕大佛移动，并且逐渐地向四周散发。11点左右，光环开始散发出耀眼的强光。
来自四海的游客无不赞叹这一天下奇观。整个佛光现象持续了3个多小时。乐山当地还流传着一个谚语：大佛洗脚天下乱，果真是应验了几次。1933年，岷江上游的茂县发生了山体滑坡，泥石流崩塌的时候把岷江切断了，形成一个堰塞湖。几十天后，这个堰塞湖就积了大量的水，导致崩塌，造成岷江水一路奔流而下，激起的水浪高达20米高，水一直冲下去，淹到了乐山大佛的脚，造成1万人死亡。2020年8月，洪峰抵达乐山大佛景区三江汇流处，江水淹没了大佛佛脚平台当20厘米高，佛脚如同是记录水文的标尺，一旦将水没过佛脚，那就意味着乐山成都将被淹，1000年来都不被风化。巍然耸立的乐山大佛近几年来出现了险情。根据财经网报道，对乐山大佛进行抢救性的保护，修复工作于2019年年底竣工，但是现在不到3年，大佛像再一次出现了严重的分化现象，佛像胸部开始开裂，无法根治的生物和微生物等病害在水的滋养下重现生命力，伸出触角从大佛的发际线爬过眼睛、鼻子、脸颊到了下巴，大佛的鼻子已经完全变成黑色。有人说这是在全球大瘟疫下大佛对世人的悲悯。大佛的脸部被灰色和黑色覆盖着，也许预示着更大的灾难，还会降临很多的民间传说，最后被发现都会成为事实。当天降异象的时候，也许是上天对人类的警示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咱们不见不散。